小豪和小美是大一新鲜人，他们两个原本互相不认识，直到系上迎新才认识对方。他们原本和一大群人都是好朋友，常常一起约出去玩。小豪对小美产生好感，于是展开疯狂追求。小美，这送你，谢谢你。那你在周末有空吗？不行啊，我这周末要念书。哈，念什么书？我们一起去看电影嘛。为什么想跟我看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那你要跟我交往？在多次约会后，小豪和小美两人正式开始交往。你今天放学要干嘛？今天放学要跟小豪还有小美讨论报告啊。讨论报告在哪？在咖啡厅啊。你上礼拜不就已经说今天要跟我有约了吗？你跟他们改时间啦，我不管。两人交往之后，小豪常常想要掌控小美的时间。小美不能跟朋友出去玩，小美要去任何地方都要跟小豪报备。小豪也常常要求和小美发生性行为。小美虽然可以接受和小豪发生关系，但小豪却常常不尊重小美，不戴保险套就强行和小美发生性关系，让小美很不舒服。终于有一天，小美受不了小豪对她的控制以及不尊重她的身体，提出分手。两人分手后，小美发现自己的阴部出现包疹，也出现黄绿色脓性白带，小便的频率也增加，以及伴随着刺痛感。就医之后才发现自己得了性病。你们知道小豪这样的状况是危险情人吗？想知道怎么样的情况下会得到性病吗？12月14、15，健康促进博览会等你来解惑。